主料：大萝卜300克，加了浓汤包30克，辅料：葱、盐、香菜、蚝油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萝卜去皮切成细丝，哈哈，这个步骤可以省略，因为咱家的萝卜皮全做成醋萝卜皮了。香菜芥末，浓汤包准备好，加三碗水，加一点葱的煮开后，加入一个浓汤包，再次沸腾后加入萝卜丝，中火煮4-5分钟，要开锅煮啊，要不然萝卜的辣气跑不了。关火前加入香菜末和一点蚝油，加适量味精和盐，关火出锅。烹饪技巧：一定不要盖锅盖，要不然萝卜的辣气跑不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